这个鳖都一天没动了，伸个头干啥呢？不对，它是给自己换了个壳。别说这改装的就是比原厂的好看啊，也不对，这鳖怕是被石头压住了吧？我又不是佛祖，你也不是悟空，莫非人家叫孙行者，你想偷一个字儿叫鳖孙啊？经过我的研究，事情是这样的，假如我的手是黄金鳖，它非常喜欢钻沙子，从而造成石头不断位移。鳖孙，你说对不？哎呀，请看，我给你演示一下，我第一般先把头钻进去，前后脚同时发力，你看这石头它很劳动，总是碰着我的鳖头。得了，我估计这个缸还得重新整，上面那个大石头已经摇摇欲坠了，万一被砸成鳖干就只能炖汤了。打算用发泡胶给它做个安全的爬台，鳖友们觉得如何？